今天呢 ，Rex 老师呢，透过朋友的介绍啊，特别来到了土城裕民路的这边一间咖啡厅哦。这间咖啡厅呢，叫做 X Dessert， 然后听说它里面有很多蛮有特色的餐点还有咖啡。那待会就跟着 Rex 老师进去看一下吧，走。好的，刚认识老师呢，来这里呢看了一下他里面的菜单哦，这段是还蛮特殊的，所以瑞士老师呢特别点了他们的荷包蛋拿铁，然后还有新拉面的套餐组，还有他里面这边特别有特色的麝香葡萄的那种鲜奶油蛋糕，我待会瑞士老师来跟你吃吃看，然后告诉你们到底好不好吃。好了，刚刚 Rex 老师呢已经把他们的那个拉面啊、新拉面套餐还有荷包蛋的那个冰拿铁，还有他那个麝香蛋糕都已经吃完了，我觉得真的是蛮好吃的。然后总之呢，就是今天这一集啊，就推荐给大家这个位在一个土城裕民路这边的一个小小的咖啡厅。然后那如果在新北啊、台北啊有空的话哦，都可以来这边走一走。好，我们再次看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招牌啊。S Dessert 好不好 ？S Dessert， 请大家特别推一下，就这样啦。那我们这一支影片，下次见，拜拜。